迪英与孙鹏在美国念高中的儿子孙安佐，今年三月时因为开了一句要毁掉学校的玩笑话而被美国政府逮捕，还被关了200多天。他的父母在得知消息后就立刻放下工作飞到美国，想尽办法营救他，最终花了不少钱才让他被当庭释放，只是判处终身不得入境美国。日前他已经乘搭飞机回到台湾，身边的亲朋好友也终于放下了心头大石。图影片来源苹果日报 SETN 三立新闻网。根据 Etoday 新闻云报道，目前在城市科大担任戏剧系主任的谢祖武近日出席开幕活动时就被问及孙安佐返台一事，他雪中送炭地说很庆幸孙安佐终于回到了台湾，并表示哪里都比不上自己的家好，同时也不忘以教育工作者的立场给出了二大建议。图片来源远见杂志、中天电视。在得知孙安佐返台后会就读重佑科大时，他就表示记得他以前在台湾学校表现不错，与同学相处也相当融洽，所以往后该怎么样就怎么样，并建议孙安佐返校后不需要太刻意，自然做自己就好了。另外他也不忘再三强调父母可以更加多注意儿子的言行，希望孙安佐千万别再犯同样的错误。事实上谢祖武就有一位不满18岁的儿子，为了掌控小孩的状况，他会规定小孩不可以给自己的手机设密码，当然他也以身作则没有设下秘密，父子俩甚至可以互相用对方手机。但这样的做法还是引起了儿子的不满，向他抱怨我根本是但丁出卖自己的灵魂，结果被他搞笑反呛，等你做出神曲再说。如此逗趣的对话直接笑翻了现场所有人。其实谢祖武和儿子的感情真的很好，发现小孩谈恋爱时的反应也太可爱了。